同学的老板是他吗？对。这个忙我们不能帮，不仅我不能帮，你也不能帮，这单不能接。为什么呀？你知道他是谁吗？方彼得 ，CEA 资本的创始股东、高级总裁。CEA 资本。请问你做功课了吗？我们现在 IPO 融资靠的就是 CEA 资本。你要去告人家的高级总裁、创始股东，你想干什么？你是说，你不能帮我了？郑琪，真的对不起，我不知道方彼得原来是 CEA 的创始股东。现在我们公司正在和 CEA 谈 C 轮融资的事情，这关系到我们是不是能够重启 IPO。如果我要是帮你了，去告方彼得，那等于是我们跟 CEA 对着干。如果关系闹僵了，我们就没有办法合作了。我懂了，谢谢。那就这样放过方彼得了吗？别说是郑琪了，我都咽不下这口气。现在和 CEA 合作不是我一个人的事情，这关系到整个公司的利益，所以郑琪，真的对不起。谢谢你，张大林，给你添麻烦了。郑琪，郑琪，拒绝你的同学了？对，很好，学会考虑客户利益了，有进步。飞扬这一块的业务，目前最主要的任务就是赢得新老板薛毅的信任。我们已经尝试过很多的办法了，但是依然没有任何的进展。我有一个主意，也许有用。照片中间的这个女人像谁？像不像邦尼？很像。照片上的女人就是薛毅的前女友。他们俩从大学就开始谈恋爱，直到薛毅去了美国，两个人还保持了很长一段时间的异地恋。后来好像是因为薛毅不能回国，他们俩才无奈分手的。你想干什么？我想让邦尼去接近薛毅。什么意思？我的意思是，我想让邦尼利用他长得像薛毅前女友的优势，去接近薛毅，赢得他的好感，然后再说服薛毅跟我们见一面，或许事情就会有转机。当然，我们会付给邦尼酬金的。你告诉我什么叫利用？你告诉我什么叫利用？你把邦尼当什么了？你给他多少钱，他都不会去的。你这么做跟方彼得骚扰郑琪有什么区别？女人是工具吗？你别激动，我知道你因为郑琪的事情情绪不太好。我根本就没有激动。我告诉你，这件事情没得聊，别想打我闺蜜的主意。挺准时啊。什么事情呀？还要单独约我见面，背着江达林偷偷约会她的闺蜜，这可是犯忌讳的。知道犯忌讳你还来？我来呢是想证明一件事情。什么事儿啊？我听说你是个不婚主义者，我来就是想证明一下，到底是不是真的。所以你觉得呢？
直觉告诉我，你对我有意思。你那个眼神我懂的。你真自信。还记得小丽是奶粉吗？不是已经签约了吗？那一单还有我的功劳呢。没错。但是我们一签了合同，飞扬集团的老板就换人了。新老板觉得我们跟前任老板接触过多，怕我们有猫腻，一直不肯跟我们见面。So， 这跟我有什么关系？所以我们要尽快跟新老板建立信任。于是我想到了你。Excuse me， 你可是大名鼎鼎的公关专家，手眼通天，人脉广泛。我连个小土豆都算不上，找我有什么用啊？看看这个，什么意思啊？那个女的像谁？这貌似有点像我。完全正确。她就是飞扬集团新老板的前任女友。我希望你能帮我去跟她接触接触。我明白了，你这是要打感情牌啊？你找我是因为我长得像他前女友？你猜对了，所以我对你的人没有兴趣，我对你长得像她感兴趣。长相相似只是个偶然，我观察过你，你有别人都没有的能力，你能够在最快的时间内完成对一个陌生人甚至一群陌生人的情感突破。我觉得你非常有做公关的天分。如果哪天你不想当老师了，欢迎你加入我的团队。这个嘛，我可要好好考虑一下的。主要是多吗？条件可以谈，但更重要的是，如果你愿意来帮这个忙，你就等于帮江达林解决了一个大难题。怎么说？小丽是奶粉是第二最大的客户之一，而且一旦做好了这个客户，我们不仅有机会争夺飞扬集团旗下其他的品牌，还可以作为样本客户，有便于我们去争取其他的业务。我明白了，就好像我教对外汉语，如果我的学生里有个比尔盖茨什么的，那就是个活广告呀。你很聪明啊。不过我还有一个问题，这件事情为什么不能告诉江达林？我跟江达林提了，他一口就把我回绝了，说我这是色诱，滑稽吧？达林就是这个样子的呀。但是我觉得你跟他不一样，我认为，如果把这件事做了，不仅可以帮到他，你还可以赚到钱。这种一举两得的事儿，我相信你一定会做。游得不错，受过专业训练吧？谢谢夸奖。宝宝们，欢迎来到我的直播间 ，I'm Bonnie。每天早晨游2圈真的是好舒服呀！我现在觉得整个身体都舒展了，每一个细胞都充满了活力，随时可以应对每一天的战斗。
当然了，游泳虽然非常的好，但是有一点宝宝们千万要注意呀，就是游泳池里有大量的细菌，会伤害我们的皮肤。游完泳一定要好好的清洁。今天的直播到这里就要结束了，你们记得要想我哟，拜拜。你是在拍广告吗？我在直播呢。直播推荐产品，对啊，有人看吗？还行吧。我虽然不红，但推荐美妆护肤还是有挺多女生来捧场交流的。你是哪个公司的？ What？ 这个会所是会员制的，平时这个时间很少有人来，来来回回就那么些面孔，我都认得。但是你，我是第一次见，况且要不是什么特殊途径，他们不会允许你在这拍摄直播。而且你一路拍摄，他们也没来阻拦你。请问你是哪个公司的？被你看出来了，好吧，难怪他们说你精明。他们是谁我朋友是 DL 传播的。 ？DL。这种公关的手段太拙劣了。他们只是想约你见个面，跟你聊聊小丽是奶粉的事情，可是一直都约不到。听说你喜欢游泳，我就自告奋勇来偶遇了。你说你这个人怎么这么难缠呀？合同都已经签了，就应该重合同讲信用，干嘛还推三阻四的？想违约想赖账啊？你平时说话也这么直接吗？都被你看穿了，还有什么好装的呀？反正我也没有恶意。说起来呢，我还得谢谢你，要不是有 DL 报销，我可舍不得花钱来这么高贵的会所。那你就不怕你把什么都跟我说了，反而弄巧成拙，害了 DL 吗？不至于吧？你这么大老板，就因为我说了几句实话，你就开始怀恨在心，蓄意报复呀？这也太没品位了吧！叫什么名字Bonnie， ？Bonnie。游泳游得不错。哎，你等会儿，你就不能见见 DL 的人，给他们一次阐述的机会吗？我是不会见他们的。 Why？ 我不知道你的朋友是出于什么目的，让你以这种方式接近我。But business is business。我不会因为这样一次偶遇，而影响我工作上的决策。所以，很高兴认识你。But sorry。OK， 你说 business is business， 可你自己也没有遵守这一条呀。此话怎讲？你看 ，DL 传播已经跟你们公司签了合约了，合同是摆在那里的。就算你对人家不信任，你好歹给人家一次解释的机会吧。30分钟，耽误你30分钟都不可以吗？哦，听都没听过，见都没见过，直接就否定了，这也太不公平了吧！而且据我所知，你们小丽式奶粉是急着要上马的，你现在临时更换供应商，时间够吗？来得及吗？除非你有私心，或者你有关系户，才非要更换供应商不可。你挺能说嘛。摆事实讲道理而已啊。好，就冲你这么能说，我给他们一次机会。记住了，只有30分钟。你放心，他们肯定不会让你失望的。
哎，这个主播之前推荐的芋泥网用过吗？一直在用，你看效果特别好。薛总，薛总，那个 DL 传播之前的内审方案通过了吗？通过了 ，DL 才刚跟付阳签约不久，没有任何资金的来往，所以没什么可查的。那这样，你通知 DL 的人，这周带着方案过来。嗯，好。谢谢啊。你刚才是在看直播吗？是。你平时都看些什么类型的？美妆护肤的看的多一些，还有卖衣服的，但是那些直播在线唱歌的不太看。还有直播唱歌的？是啊，还有直播吃饭睡觉的呢。那看来是国内流行文化的一种了。特别流行。继续看吧。舒群已经接到肥阳的电话了，薛毅答应星期3见他。那你准备怎么感谢我呀？当然说到做到啊，酬金我会打到你卡上的。我跟你开玩笑呢，我那是为了钱吗？我是为了我的闺蜜江达林。那也别跟钱过不去啊。我这有点事儿，咱们回头聊。好，拜。拜拜。妈，你还是让邦尼找了薛毅，对不对？不用跟我嬉皮笑脸的。来，你给我解释一下，这笔钱是怎么回事啊？还弄个什么路易斯代收？因为我不认识是吧？这个账号可是邦尼的，我帮他还过钱，我认识，你瞒不了我。我找你没用啊，我只能去找他了。而且人家邦尼这么优秀，为什么不给人家一个舞台去施展才华呢？我跟你说啊，我准备找邦尼去聊一聊，我要诚挚地邀请他加入我的团队。你敢？她可是我闺蜜，你能不能对我尊重一点？没经过我的同意，你不许用我的人。可这招管用啊！出奇制胜，现在薛毅已经答应见舒晴了。你这是什么招啊？你这叫色诱！哎呀，别把话说的这么难听嘛！你看啊，现在邦尼赚到了1万块钱，我们的问题也解决了，两全其美，何乐而不为呢？不许打邦尼的主意，吃醋喽！流氓！好吧，我承认，魏哲是找我了。你看你那个表情，人家也没对我怎么样，就只是让我帮他搞定薛毅而已嘛，有什么问题吗？你这么轻易就答应了？哎，他这是让你去色诱哎！就你说话难听，魏哲出钱，我出力，这很公平啊。再说了，事情不是都解决了吗？他这是在利用你，他把你当什么了？你们干公关的就是要靠人脉、靠交情。那我还帮你搞定过严小慧，你怎么不说呢？这两件事情是一个性质的吗？有这么比较的吗？哎呀，我觉得你就是想太多了。魏哲挺好的，一心为你、为公司，人家现在帮你解决这么大个难题，你还这样背后说他，不仗义啊？啊，你现在向着谁说话呢？你俩穿一条裤子的，是不是啊？我就事论事。喂，什么？好，我知道了。郑琦吃安眠药自杀了。啊？
手续办好了？怎么样了？还没醒。不过刚刚医生来说了，洗了胃，应该是脱离危险了。真是太悬了，他吃了大半瓶的安眠药，要不是他同事接到了客户的电话，说他失了约联系不上，然后觉得不对劲去看了一眼，说不定现在人都不在了。他刚刚丢了工作，又差点丢了性命，所以一会儿等他醒过来，咱俩最好什么都不要说，对他没好处。你刚才说他丢了工作，为什么呀？我听他同事说，昨天 HR 找了郑琪，说他什么业绩不达标，逼着他让他主动离职，这一看就是借口呀，肯定是方彼得那个人渣，仗势欺人。你说这郑琪明明是受害者，结果呢，工作丢了不说，还被人污蔑成说是因为勾引上司未遂才被开除的，你说气不气人啊？这要是我也想死。达林啊，你就不能帮帮郑琪吗？我实在是看不下去了。我也不是不想帮他，可是我现在情况你也知道啊。江达林，你一直都很有正义感的。你说当年张小丹污蔑我偷钱包的时候，那只有你站出来替我打抱不平啊。现在郑琪也一样，被人欺负了，而且遭遇比我更过分，你怎么就不能同样也帮帮他呢？是，你现在已经是总裁了，公司的利益高于一切。可是你想想，你是怎么处理董小鹏撞人的事情的？又是怎么替杨默讨回公道的？对这些陌生人你都能这样，那怎么到了自己同学面前你就退缩了呢？难道他跟你的友情还比不过你的那些冷冰冰的生意吗？还是你觉得像我和郑琪这样，没家世、没背景，只能靠着自己的努力辛苦向上爬的女人，就活该被那些人侮辱和践踏呀？扯哪儿去了你？越说越远，说什么呢？郑琪来找你帮忙，那一定是鼓足了勇气。现在除了你，已经没有别人可以帮他了。他这是彻底绝望了，所以才选择了自杀。说句不好听的，你的拒绝很可能是压死他的最后一根稻草。著名投行创始合伙人性骚扰女下属，女下属不从反被辞退，你怎么想出来的呀？我是干这个的呀。长微博写得好，必须得是标题党，每个词儿都要性感，每个字儿都必须要夺人眼球。反正我看到这种标题，我肯定想点进去看，对吧？哎呀@CEA 资本金融投资圈金融大鳄王国强，还有石学辉，烟消了一个最美记。哎呀，这下肯定能够声势浩大。
郑琪，微博写好了。加个图片。哎，你可想好了哈？这篇长微博要发出去，开工就没有回头价。我知道。神秘，什么事儿？哎呦，哎呦，Peter，实在不好意思，一大早就把你叫过来。有个事儿啊，想跟你核实一下。说吧。你以前那个助手叫郑琪，这个人呢，他发了条微博，说是你骚扰了他。郑琪说我骚扰他。这微博上是这么说的。那我问你一个问题啊，今天这个郑琪说我骚扰他，那如果明天有一个女人过来抱着一孩子说，哎，这是方必德的孩子，这些你都信吗？不，你得有一点自己的判断力。你是股东，但是也是 CEO， 我花了那么多钱请你过来，这么一小屁事儿，你自己管不了，还得叫我过来问我，你这样 CEO 吗？啊？别烦我，自己处理。你是说抒情已经到飞扬和薛毅见上面了？还真有他的。哎，那 CEA 投资 DL 的事情有什么新的进展？你别告诉我钱已经投了。那倒没有，他们还在尽调。不过刚刚 CEA 出了点事儿。什么事情？有一个女员工说方彼得性骚扰她，发了一个长篇微博，动静不大，都是投资圈的人在底下悄悄传播的。这标题起得还挺专业呀。我的意思呢是这篇文章写得很高级，一看就是背后有高人在指点。我不相信一个女职员能写出这么专业的文章，一定是同行。同行？进。严总你好。沈总，这是你要的资料。我已经详细调查了这个郑琪的生平履历，发现他和江达林是大学同学，他们两个已经很久没联系了，但是最近，他却突然到 DL 找江达林。老袁呐，这什么事儿你搞得这么神神秘秘的啊？你把我约这儿来干什么呀？这事儿啊，还真得保密。什么事儿啊？我看了贵公司员工郑琪写的那个长篇微博，我没有看到你们官方的回应。作为一个搞公关几十年的老兵，我觉得你们这次对危机的处理有失水准。什么危机呀？这不过是一个离职的小员工发泄牢骚罢了，这有什么大惊小怪？千里之堤，毁于蚁穴，一招不慎，满盘皆输。就是一颗小螺丝钉，也能坏了一台大机器。什么意思？
著名投行创始合伙人性骚扰女下属，女下属不从，反被辞退。投行合伙人性骚扰女下属不从。哎，这个标题每一个词儿可都是关键词，这凭谁都想点进去一探究竟吧。你到底想说什么呀？这篇微博呀，非常的标题党，内容和文笔都是专业的，除非你们那个小员工天赋异禀，要不然他写不出这么符合规范的微博。这更像是公关人的手法。出于好奇，我呢就简单的去查了一下，你猜我发现了什么？什么？我发现了贵公司的员工郑琦和 DL 传播的总裁江达林是大学的同学。虽然他们已经很多年不联系了，但最近郑琦恰巧去找了江达林。专业的文案水平，巧合的见面时机，加上两个人的关系，这3种元素搁在一起，邓总，就算是我不说，你也应该得出结论了吧？张总，我问你啊，郑琦跟你是同学，对吧？啊，是。很好。这郑琦啊，昨天晚上发了条微博，指名道姓的诬陷方彼得先生性骚扰了他。江总知道这件事吧？嗯？哎，江总，不说话，那我就当你是默认了。好，我再问你啊，这条长微博呀，条理清晰，煽动性极强，而且选用的标题都是便于搜索的热词。您是专业搞公关的，你帮我看看，这像是他写的吧？邓总，你到底想说什么呢？就是问问江总，这条长微博是女方的手机写的。江总，到底怎么回事啊？是我写的。还算是敢做敢当，江总。废话我也不说什么了，我现在给你一个机会，马上让郑琦删了微博，同时公开向我们公司以及方彼得先生道歉。对不起，做不到。我没听清，能再说一遍吗？性骚扰是事实，要道歉的是 CEA 和方彼得。你太有正义感了！我以前就听说你们 DL 啊，专门跟自己的客户对着干。我以前还不相信，我今天算是领教了。一边呢可怜兮兮的求着我们给你们投资，另一边在背后捅刀子。你们这叫什么呀？嗯，这叫白眼狼！邓总，你也不用骂人吧。这件事情纯粹是我个人行为，跟 DL 没有关系。个人行为？你算老几啊？你要不是 DL 的总裁，我知道你是谁呀？我叫你几句江总，你真把自己当回事了？这是笑话！要不是你老爸出事跑路了，这 DL 轮到了你做主吗？我要不是看着其他合伙人的面子，我疯了！我吃饱了撑了，给你们这个小公司投资。曾总，有事说事，别把话说得这么难听。见我说话难听，别把事干这么难看。我说你一个好好的独立公关人，你跑这个破公司来掺和什么呀？
你脑子糊涂了？追女孩儿？你说追个女孩儿都快把自个儿给搭进去了。哎，你不是不婚主义者吗？你看看，打着不婚主义的旗号，可以名正言顺的到处追女孩儿。你再把刚才的话给我说一遍。我说怎么了？你就是假正经。邓总，都坐下。有什么话好好说嘛。我们现在本来就是应该想办法解决问题。怎么解决问题啊？这什么态度？这怎么解决问题？你也不是什么好人物，这孩子都那么大了，到现在不敢承认孩子的爹是谁。你是为什么不敢承认孩子的爹是谁呀？邓总，还有你，一个大男人，可怜兮兮的，就那么几个客户，那还都是靠着女朋友，还是前女友，还不止一个，可把你能了。你除了哄女人，你还有什么本事啊？我招你惹你了？招我了，惹我了，满屋子人都惹我了。一个个的都什么人呢？好意思的，我真是眼瞎了，居然给你们投资。我告诉你们啊，我的钱，我哪怕是捐了，我哪怕去喂狗，我也不会喂你们这群白眼狼。一个小公关公司，还想树立完美形象，可笑吧？有本事咱就把事弄大，打官司，咱慢慢玩。我们 CEA 有的是钱，咱们走着瞧。江总，你是不是应该说点什么呀？江达林，你知不知道为这件事情我做了多少努力？我说了多少好话，磕了多少头，做过多少揖，好不容易才让他们同意投资我们 DL。你现在可好？为了你心中那可怜的道德感，把我们所有人的利益都出卖了。哎，请问，你想不想要这间公司了？你还想不想要 DL 上市了？拜托！以后做任何决定之前，你可不可以先想想，你是个总裁，想想我，想想我们身边这些合伙人。我们没有时间和精力陪着你一遍一遍的玩。帮你一遍一遍的擦屁股。说起来，我们 DL 最近还真是倒霉，本来是个挺有人气的公司，突然老江总出了事儿，一下子被打到谷底。费了多大的劲，现在终于要咸鱼翻身了，你怎么那么不知道珍惜呢？都别说了，对不起。对不起你们。其实我原本以为用郑琦的微博发出来，没有人会发现是我。我也没有想过要连累爹，我更不知道会闹得这么严重。郑琦是我的同学，发生了这种事情，我真的很同情他。他来找我，我不可能不帮忙。对不起你们。其实我原本以为用郑琦的微博发出来，没有人会发现是我。我也没有想过要连累爹，我更不知道会闹得这么严重。
郑琪是我的同学，发生了这种事情，我真的很同情他。他来找我，我不可能不帮忙。我觉得大家现在都别意气用事，事情还没有到无法挽回的地步。刚才邓曦骂了一大通，其实就是一个要求：删微博，道歉。事情是你干的，你得承担责任。我承担。我以个人的名义，我去道歉，发声明，甚至方彼得打我骂我都可以，我都认了。但是郑琪不能道歉。不能删微博，因为他是受害者。这就是你最真实的想法，是吗？很好。各位合伙人都在，那我也说几句心里话。从大学毕业开始，我就在为DL拼命，10几年了。DL的利益就是我的利益，所以我绝对不允许任何人做出损害公司利益的行为。我不知道你们是怎么想的。从江达林接任总裁那天开始，一次又一次的因为鲁莽和不专业，给公司带来无数的麻烦和困难。所以我认为，江达林不具备带领我们前行的能力。所以我提议立即召开董事会，重新讨论总裁的任免。小错可忍，大错难容。既然江达林置我们所有人的利益不顾，那我就没什么话可说了。老规矩，举手表决吧。同意召开董事会的，请举手。我反对，不好意思。多大的事儿啊？至于吗？魏哲，你确定你想清楚了吗？你想清楚了吗？你知道你在干什么吗？逼宫。大火都烧到家门口了，现在我们不一致对外，在这搞内讧、搞政变。不安内怎么攘外？火源不灭，外面的火永远烧不完。别在这吓唬人了。各位，这件事没这么复杂啊。CEA 那边，你们该道歉道歉，该安抚安抚，就跟他们说，这个案子是我魏哲以个人名义接的，跟 DL 跟江总都没关系。你幼稚不幼稚啊？你这个解释 CEA 能接受吗？你是谁？你是公司合伙人，高级副总裁。你接江达林接 DL 接有区别吗？这个合伙人我不做了，行不行？现在就去放消息，说我已经被 DL 开掉了，这件事跟你们半毛钱关系都没有。我从小到大没被别人这么指着鼻子骂过，全世界投资公司死光了，就剩这么一家了。没他们活不了了吗？为点投资尊严都不要了。现在就2条路，要么跟他们干，要么咱们认怂。反正我是不会认怂的，我会跟他们干到底。至于你们要不要跟我把关系撇清楚，你们自己考虑。魏哲到底想干什么？这是公开要跟咱们对抗的。你小声点。我就想让他们听见。哎，
魏哲这么一直护着江达林，可就不讲理了。江达林今天犯这个错，魏哲至少得负一半的责任。他不是口口声声的说江达林是自己的学生吗？这就是他教出来的学生，两个人一丘之貉。Stella， 你发个话，怎么办吧？以魏哲的能力和资源，他根本用不着到第二来趟这趟浑水。我就不明白了，江达林跟他到底是什么关系？他靠什么搞定了魏哲？能有什么呀？不就是魏哲想追他吗？他就是为了维护江达林。我觉得魏哲应该不喜欢江达林这种类型的女人，他是不婚主义者，这一点我相信。他为什么呀？为了钱？为了名？难道是觊觎 DL 总裁的位置？那他想都别想。这事交给我，我去找邱总和蓝总谈，开董事会，罢免江达林。魏哲已经跳出来了，还怎么开董事会啊？江达林、李总、魏哲，他们加起来的股份比我们合伙人要多得多，话语权已经在他们手上了。那你的意思是，这事儿咱们就这么忍了？邓曦我是了解的，这件事情可以挽回的余地已经不大了。如果 CEA 的投资彻底泡了汤，魏哲的客户资源对我们就太重要了。这个时候可不能让他出局啊！心字头上一把刀，该忍就得忍呐。转发32，评论141，发布时间19个小时。你们这条长微博除了提醒 CEA 有这回事以外，可以说是效果甚微。知道问题出在哪儿吗？没有实锤。话题 OK， 性与暴力是极具关注度的两个话题，语言也有煽动性，但就是没有实实在在的证据，什么也说明不了。你要什么样的证据？图片啊，视频，或者微信聊天记录截屏。录音行吗？你有录音？我有。有，你怎么不早点告诉我啊？我也是无意录到的，之前没有想好要不要公开。这不是魏哲说要证据吗？你喝醉了。我酒喝多少？我没醉。可是我快喝醉了，我要先走了。别走，再陪陪我。你别这样，你真的喝醉了。你穿这裙子真的太美了，我现在明白了为什么男人都喜欢女人穿制服，太美了。那 Peter， 你别这样，你别这样。你的声音太美了，我知道你也喜欢我，是不是？Peter， 你别这样，别这样，求你了，你放开我 ，Peter， 放开我。这就是我要的实锤。路易斯，安排好了吗？安排好了，20家大营销号转发，3000水军支援。这件事要是上不了热搜第一，安东把脑袋摘下来给你。发，我摘。事发当晚，我无意中用手机录了音，现将音频发布在这里。之前我一直犹豫，现在决定曝光这件事情，不光是为我自己。在 CEA， 像我这样的女分析师就有100多名，全行业更是不计其数。这其中有很多人和我一样是性骚扰的受害者。怎么了？没事儿。OK， 我的车马上来了，要不我送你回家？不用了，我刚手机叫了车，而且我们方向不一样。其实你不用客气，我愿意送你回家，所以你住哪儿都是顺路。真的不用了。车来了。
行。不用了，不用了。哎，Sophie， 没事，来吧。真的不用了。我那个车马上就到了，而且临时爽约不大好。不好意思啊。OK， 明天见。Peter， 你别这样，你别这样。你的声音太美了。这其中有很多人和我一样是性骚扰的受害者。如果我不站出来揭露这些人的丑恶嘴脸，就会有更多女性受害。所以，我愿意做第一个揭开伤疤的人，替所有被性骚扰的女分析师讨一个公道。女性职场的权益不应该是说说而已，她们需要尊重。实锤，这就是实锤！一实锤下去，已经转发2千，评论3000了。不行，我必须马上给老大打电话。放开我！哎，告诉魏总还在涨。方彼得先生，现在外面微博热搜提到的 Peter 是你，请问你对此有何看法？你打算怎样面对呢？你现在是要去公司上班吗？听说您曾经声称招人主要先看颜值，然后再看业务能力，什么事儿？什么事儿 ？Peter 先生说去吧。性骚扰是真的吗？喂 ，Peter， 你今天不要来公司，现在记者把公司大门都堵上了。师兄，哎，你怎么来了？我之前不是说要跳槽吗？今天去一家公司面试，哎，我有点紧张。我刚好路过这儿来看看你，我也想让你给我鼓鼓劲儿。你一定没问题的。幸运小唐，加油！哦，对了，我看到郑琪那条微博了，朋友圈都刷屏了都，听说是你干的。你魏同学能有这样的正义感，我真特别佩服。我支持你，你做得对。其实这次多亏了魏哲帮忙，不然还不知道会发生什么好事情。看来魏哲对你还挺好的。我挺佩服他的。你知道，在 DL 当总裁真的太难了。我妈说的对，我得好好的抓住他，好好的依靠他。哎，对了，你待会儿去哪个公司面试啊？哦，一个电商平台。这是一个新兴行业，哦，这个行业很有发展前景的，我们公司也在做这方面的研究。那个 NewFace 你知道吧？他们马上要做一个新的买手类的电商平台，全案是交给我们的。是吗？哎呦，那你到时候可得多指点指点我，我也想在这个行业里边多积累点经验，有朝一日呢能够自己创业。其实我们也是刚刚开始，一起学习吧。行，一起学习。啊，我可以提一个小小的建议吗？你说。我觉得你今天穿的太严肃了。电商平台呢，讲究的是活力、创意，所以你应该穿的休闲一点。是啊，有道理。我从一开始就知道这个女人不是个省油的灯。本来就不应该把他叫过来。你看他现在把事情闹得这么大。彼得，你说实话，你到底有没有碰他？我跟你说过几遍，我是碰了他，但我觉得他是自愿的。自愿，这就是个普通的约会。可是那个录音里头听着，他不像是自愿的，他是在拒绝你啊。他录了音了，这说明他是有目的的。哎呀，这事儿吧，要不这几天呢，就先别来公司了，门口围着一堆记者呢。你先去酒店多待几天。我怎么可能待在酒店？这儿那么多工作，过几天我还得去深圳。你开玩笑？你不能着急呀！我不急什么？
我有 family， 我有 reputation。上个月我还去参加了亚太女性权益保护会，现在闹出这事儿，我脸丢哪儿去了？你总得给我点时间，让我好好想想办法。我就知道你不信我，这个女人就是想害我。我再强调一遍，我没有性骚扰她，她全是自愿的。还有那个什么，那个 DL 公司，全是他们搞的鬼。现在，你去给我找一个公关公司，看谁玩得过谁。Two can play at this game。其实说是叫你过来面试，无非就是见个面，随便聊聊。小慧把你的情况都跟我说了，她介绍的人我放心啊。谢谢胡总的信任。其实呢，我对买手类电商平台一直挺感兴趣的，听严总这么一介绍，我就特别想来试试。现在的电商平台啊，竞争实在是太激烈了，线上的斗争就是烧钱、吞并，你死我活。我们是一天也不敢懈怠啊！这不，再过几天又有一家买手类电商要上线了，所以我们非常的需要像您这样又年轻又有市场经验的人才加入到我们的行列，和我们并肩作战。胡总，您刚才说的电商是不是 New Face 顾凯雷投的那个态度商城啊？对，就是那家。New Face 呢是做游戏起家的，财大气粗啊。这一下闯入到电商界，来势汹汹，直接成为了我们的竞争对手。代理费还满意吧？满意，满意。接下来也得让我满意了啊！放心吧，我们会马上起草声明的。那就好，邓总。冒昧的问一句，方彼得先生到底有没有骚扰郑琦小姐？有还是没有，重要吗？重要的是你们已经签了合约，拿了钱了。既然你们已经全权代理了这个案子，那你们得记住了，这个女的是陷害，是报复。你方彼得的人品、身份和地位，怎么可能去骚扰一个女员工呢？是不是啊？我已经和 HR 打过招呼了，他们会优先办理你的入职手续。那么你看，什么时候可以来正式上班呢？胡总是这样啊，飞扬集团那边呢，我还有一些交接手续没有办完，可能还需要一些时间。我是这么想的，就算走了也好聚好散，别给老东家添太多麻烦。是这样哈，没关系，我理解的。我就喜欢像你这种有责任心的人。总之，我们君来佳选的大门已经打开了，就等你来喽。谢谢胡总，谢谢胡总，我也希望早日加入你们君来佳选这个大家庭。这是 CEA 官方微博刚刚发布的关于郑琦女士与 CEA 资本劳资纠纷的声明。郑琦女士因半年业绩考核不达标，按公司规定解除合同，公司提前1个月通知，并给予 N+2倍的补偿金。以上行为符合国家法律和公司规程。第二，郑琦女士在网络上发布的长篇微博文章，著名投行创始合伙人性骚扰女下属，女下属不从，反被辞退，其内容严重不符合事实，对 CEA 公司和方彼得先生个人造成了极其严重的负面影响。我们公司将保留对郑琦女士采取法律措施的权利。第三，对于在网上大肆传播不实谣言的某些个人和公司，我们公司也将保留采取法律措施的权利。怎么看？这篇声明还真是简单粗暴。1，他们认为这是劳资纠纷，他们没做错。2，
郑琦在诽谤，他们没有性骚扰，他们准备起诉郑琦。3，他们认为我们 DL 在传谣，也准备起诉我们。与其说这篇声明是发给全网的，不如说是专门发给我们看的。咱们怎么反击？路易斯，再去把郑琦请来。吴总这个人啊，特别相信眼缘儿。他要是看顺眼了，其他就什么都好说了。我觉得他对你的印象不错，一开始就给你一个市场部经理的职位，而且薪水也不低。哦，严总，这都是您的功劳，真的是特别感谢您。跟我还客气什么？不过据我所知，你在飞扬的离职手续已经办完了吧？还有什么其他需要交接的吗？这个怎么？是有什么顾虑吗？啊，还是有更好的公司想挖你？你想对比一下？哦不，严总，你千万别误会啊。我刚才跟胡总说的都是真话，我特别看好俊来嘉选的前景，为此呢，我也做了很多功课。但是我在飞扬集团就是一名经理，如果说来到这儿只是凭调的话，我觉得跳槽的意义是不是就不太大了？虽然职位没升，但是薪水加了呀。而且你自己也知道，这里的前景是飞扬没法比的。我知道，您说的我都明白。其实跟您说实话吧，薪水对我来说是次要的。我之所以想离开飞扬集团，也想寻求一个更大的平台和发展空间，所以呢，我选择了俊来嘉选。严总，您看，您能不能在职位上帮我争取一下？你想要什么职位？市场总监。年轻人有野心，有野心才有动力。这倒也是。我可以去试试。谢谢严总。不过胡总这个人看上去好说话，其实很精明。虽然你在飞扬做得很突出，但是毕竟隔行如隔山，在这里让你从经理做起，就是想考察一下你的能力。如果一开始就做总监，你总得拿出一些我能够说服他的理由啊。您说的我明白，您放心，我一定尽快向您跟胡总证明，我谭鑫凯配得上这个总监的职位。好，期待这一天。谢谢严总，那我先走了。慢走。可以了。咱们开始吧。方彼得也性骚扰过别人吗？我不知道。错，你知道。可是如果我说我知道，别人会不会觉得，那你为什么要跟他单独相处？你只是听说他有这样的情况啊，而且他是你老板，你不能拒绝他。那你看我这么说行不行？我只是听说他有这方面的问题，但是他是我老板，在一切都没有发生之前，我没有理由去躲着他。正确。深夜接到方彼得的电话，约你吃夜宵，你没有觉得不妥吗？当时是觉得不妥。那你为什么还要答应他？我说了，他是我老板啊。据我所知，你们投行经常加班，所以一起出来吃宵夜的机会应该很多吧？挺多的。那他叫你出来吃宵夜很正常啊，不是吗？是挺正常。那你就不应该觉得不妥。那我这么说，我接到他给我来的电话，并没有觉得有什么不妥。因为我们经常加班到深夜，一起吃宵夜的。正确。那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觉得不对了？我们一起回酒店，他让我回他的房间。那么晚了，你为什么会同意去他的房间？我再说一遍，他是我老板，而且他只是说让我去他房间喝一杯。我想，那就喝一杯，毕竟不太想不给他面子。挺好的，实事求是嘛。说的太无懈可击，感觉像是设计过的。其实不光是觉得不给他面子，怕他不高兴，还有一点就是，他比我大那么多，而且我刚调给他做助理没有多长时间，我们并不熟。我想，他不至于对我做出那样的事情。没想到。
你向公司申诉了吗？申诉了，他们对我置之不理，还要解雇我。他们说解雇你是因为你业绩不好。欲加之罪，何患无辞？我们一个项目的进展都是半年到1年，我的项目都还没有结束，业绩都没出来，而且打分都是老板打的，根本没有评定标准。挺好的，按你刚才说的再录一遍。你好，请问一下，这件事情已经发生1个多月了，当时你没有说，现在为什么要站出来了呢？那件事情之后，我一直很害怕，我以为一直躲着他，这事儿就算过去了。没想到，公司突然劝我辞职，我向公司提出申诉，他们非但不理，还以我业绩不好为名，直接把我辞退了。我觉得这对我很不公平，所以现在才决定把这件事情说出来。那么晚和一个男人去酒店，你不觉得有什么不妥吗？我们这一行，加班熬夜是常态，有时候经常很晚了，大家会约着一起去喝一杯，而且他是我老板，我从来没有想过他会对我有什么企图。能明确说一下，方彼得一共对您性骚扰过几次？各位媒体朋友，整个事情的来龙去脉，我相信大家已经非常清楚了。这个发布会是我们办的唯一一次发布会，以后不会有第2次，所以希望大家能够高抬贵手，不要再反复的询问和采访郑琦，更不要去打扰他的家人和朋友。还有就是希望大家在写稿的时候能够明确一点，这不是一起娱乐事件。谢谢大家。谢谢各位，发布会到此结束，请各位到休息室，我们为各位准备了茶点和饮料，请这边。这不是一个孤立的个案，这是一起严重的社会事件。其实，受害人不仅仅是郑琦，也包括 CEA 办公楼里的女分析师们，还有我们的同事、朋友、家人，甚至电视机前的你，都有可能或者曾经遇到过类似的骚扰。像 CEA 资本这样的跨国企业，发生性骚扰事件绝不是个案。为什么大多数当事人选择沉默和忍气吞声？为什么当受害人里有第1个人站出来提出诉讼时，CEA 资本敢用一纸辞退通知来解决问题？谁给他们的胆量？现在郑琦站出来揭露真相，我代表本台和妇联对他的勇气表示支持。女性朋友们可能知道，最近在美国发起了一场声势浩大的 Me Too， 也就是我也是的运动，得到了全世界妇女的响应。如果你在职场或者公共场合遇到了性骚扰行为，请你勇敢地站出来，举报揭发他们。本节目和市妇联权益保障部联合开通了举报热线400-521-9999，我们随时准备帮助你，捍卫你的权益。魏总，妇联打电话来了，说妇女权益保护中心要来咱们这儿了解情况，他们非常关注郑琦的性骚扰案。这件事让江总跟他们对接，让安东安排在周5下午。好的。下周3之前江总的采访真的都约满了，只有周5下午有时间。周5下午不行。怎么了？你还得安排时间让江总与妇女权益保护中心的人谈事儿。什么情况啊？魏总让你安排的。OK。喂，现在周5下午也不行了。目前来看，整个性骚扰事件已经达到热度顶峰，短短几天，全网信息量高达162.5万条。本月头10大社会热点事件里，后9条的全网信息量加在一起，还要比这件事情少20万条。这么高呀？必须的呀！我说了，你一定会火遍全网的。你看，前段你写。江总，现在就看 CEA 的公关部门如何回应。他们应该是请了新的公关公司，否则写不出那天那篇声明。喂，你好，请问是郑琦吗？哦，是的，您是哪位？啊，您好，我是东都周刊的特约记者焦涵。东都周刊的记者。
我们来处理。喂，你好，我是正奇的公关顾问，有什么问题请问我。公关顾问，是这样，我们想就郑奇被性骚扰的这件事情发一篇特稿。哦，发特稿啊？挂，媒体统一回复。不好意思，我这边有个电话进来，稍后回复您好吗？拜拜。把你所有的私人社交账号和密码写在这里，这个是你的新手机，这个手机号码除了我们，你只能告诉你最亲近的家人。最近你不可以跟外界联系，由我们来跟媒体统一打交道。好的。微博什么 Ins 账号你都写出来。文森特，好久不见。反正人家已经开了发布会了，你知道吧？再上网看看去，网上现在到处都是 CAA 的高管性骚扰女员工的帖子，拿人钱财与人消灾，知道吗？我给你们出了多少公关费啊？你们在干什么？道理都明白，邓总。明世既然拿了 CAA 的钱，我们自然就会办事儿，但具体怎么办，您还得要听我们的。因为在处理危机公关的事件上，我们更专业些。是，你们是搞公关的，当然听你们的。你总得说说看，你们打算怎么办呢？怎么应对呀？什么策略呀？我们准备什么都不做。什么？以我对魏哲的了解，我们现在有任何回应，他都已经想好了下一步怎么应对。只要我们跳出来，就会被他牵着鼻子走，因为人家手上毕竟有一段录音，而我们手上什么都没有。这就是你的办法呀？啊，什么都不做，那我花钱请你们干什么呀？邓总，我的话还没说完呢。什么都不回应，并不代表以后我们就没作为，因为现在正是这件事情热度最高的时候。如果我们现在跳出来，是魏哲他们巴不得看到的，因为这样事情的热度将会越来越高，影响力就会越来越大。所以这件事情最佳的处理方式就是冷处理，最多1个礼拜，事情的热度就会降下去。俗话说得好，一个巴掌拍不响。其实他们现在就是想利用舆论来给 CAA 施压，一旦公众对这件事没有那么关注了，到时候我们也就什么都好谈了。冷处理啊？有把握吗？这若是万一……没有万一，邓总，我们什么都不回应，并不代表我们闲着，该做的准备我们照样会做，因为我们要让他知道这场硬仗没那么容易，才刚刚开始。温森特，怎么突然急着要来见我呀？你这么有魅力，想你了呗。别开玩笑。什么事儿啊？你现在火了。你们为那个叫郑奇的揭露了 CAA 资本的方彼得性骚扰这件事儿，我一直在关注，社会影响很大。你知道，我是一个女儿的父亲。我不希望我的女儿长大以后遇到像方彼得这样的坏人，所以，我必须声援你。声援那就不能停留在口头上，我得有实际行动。你猜我会怎么着？给我钱呗。聪明。你揭露了方彼得，我想 CAA 已经撤资了。DL 的 IPO 融资还想继续推进吗？当然想。很好，给我一个机会，给第一资本一个机会，相信我们会全力以赴。温森特，在我的印象里，第一资本可不是什么慈善机构。你到底是要支持我们 DL， 还是要报复 CAA？ 魏哲，你的老毛病就是不改，什么事都要一针见血的。在商言商嘛，说白了就没意思了。你知道的 ，CAA 挖过我们多少次墙角？
现在我终于有机会，我也想挖一次他们的墙角，不可以吗？祝我们合作愉快。合作愉快。这个会议是我提出召开的，感谢大家赏脸参加。我主要讲2件事儿。艾米，以下的内容都记在会议记录里，作为警示，下不为例。上次因为郑琦的案子，我说了一些很冲动、很不负责任的话，我觉得我应该向大家道歉。但是我的本意是希望我们能够团结。DL 走到今天这一步很不容易，在座的每一位都付出了很多心血，所以我不希望咱们因为这么一点点小事闹得大家4分5裂的。我来 DL， 我是希望能跟在座的每一位去开拓我们公司的美好的未来。请你们相信我的诚意。现在我正式向大家道歉。魏哲说的对，我们现在最重要的是团结，不能没等敌人打进来，我们自己先瓦解了。不过我也重申一点，江远鹏江总永远是我职业的领路人，滴水之恩，涌泉相报，我永远都不会背叛他。我也希望这是我最后一次表明这个态度。魏哲，我接受你的道歉。谢谢。我也替我爸爸谢谢你，谢谢大家。在这里，我为我之前的任性跟大家道歉。见到完了，现在我说第2件事，跟大家宣布一个消息：第一资本已经正式提出要入资 DL。温森特已经找我聊过了，他表示要支持我们继续推进 IPO， 而且投资额度大，条件优厚。之前怎么没跟我说啊？你帮别人学微博也没跟我说呀。第一资本在这个时候提出注资，难道就没有其他条件吗？当然有，条件就是我们必须打好和 CEA 的这一仗。没有什么其他的要求了？没有了。第一资本和 CEA 是死对头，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从道理上、逻辑上都说得过去。那也就是说，要想让第一资本注资，我们 DL 就必须要接郑琦的案子。是的。就我个人而言，我还是不能认同江总之前的做法。你太冲动了，无论发生什么事情，个人的情感永远不能凌驾于公司的利益之上。事情已经发展到现在这个状况，无论是复杂的社会因素，还是第一资本的进入，我都觉得我们有必要重新讨论一下这件事情。我自己也是女性，对于 CA 的做法，我非常的痛恨，所以我觉得 DL 应该全面接手郑琦的 case， 不仅要接，而且要做得漂亮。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张图，在 LFW 测试集上，精确率已经达到了99.8%，在庞大的规模量级和复杂的 Open 环境上，也高于同行业的标准。创建虚拟形象，只需要一张正面的
人脸照片，既可自动生成与照片人物高度匹配的3D 图像，让好莱坞的特效技术真正的走进平民的消费。我们拥有的是什么呢？一流的技术优势，我们提供定制独有的技术，最重要的就是我们是全球首发。